we can choose to stay in our bubble of comfort or go anywhere right now without a plan, without worries and fears, and without notifications. Just you and your Jeep. You are going to lose comfort and convenience, but you will see the best places, people, and see how little you really need to be happy. Eat, sleep, Jeep, repeat. To all Jeep lovers, this is You Can Be Happy. When the pavement ends, let the fun begin. Yeah. Do you wanna build a snowman? 早上好啊，大家。现在7:30左右，哦，天亮得好快，黑得很快，亮得也很快，但挺好玩的啊。早上起来还有冰渣，现在才能大概看看我住的地方长什么样。昨天来的时候，大灯一过来，几只鹿就那么瞪着我，我都不好意思开大灯，赶快掉个头，头对着这边了。跑哪儿去了？他们也知道躲起来睡觉吗？我们一会儿出去看我的宠物，唐大叔的私人宠物。唐大叔从一号 campsite 的桌子上的角度看到，旁边还有人搭帐篷睡。哎，我的宠物呢？昨天那些鹿呢？现在是大概7:30，天亮的蛮快的。等一会儿再去找找我的鹿跑哪去了。我的宠物不见了，但是我恶心一下大家吧。为了证明我有宠物，大家看看这个地方。我感觉还是不错，但我不打算多待了。我感觉这是个，就是夏天来会比较好的。现在来的话，可能不会看到最美的。做个简单的早餐，正好有这个空间可以来把这个车里面的东西好好整理一下。好吧，那就先做个早饭吃再说。准备的差不多了，顺便收拾了一下哈。今天早上准备做一个 omelette。那天住酒店拿的纸杯，这个东西是我自己买的越南咖啡的那种煮法。然后那个是七十一拿的糖，奶精的话我不用，我就买了全脂的奶，啊，可以泡咖啡，可以直接喝的，所以基本上可以了。我这个咖啡壶都结冰了嘛，啊，这 ，Oh no， 哈哈哈，太搞笑了。这一盒火腿肠是唐大叔饭量小还是真的那么多？一会儿干脆把它改成蛋炒饭，中午呢也解决了。这个呢，哈哈哈，我的 omelette， 鸡蛋都有点冻住了。没事，现在咱们开始煮吧。啊，怎么样？唐大叔的手艺怎么样？给大家欣赏一下。啊，在野外能吃到这样的 omelette 还是可以的吧？饭吃好了，清理的也差不多了，东西重新规矩一下更好找。重点是都洗完之后呢，最后想洗这个杯子。大家能看到吗？倒不出水了，这个东西，哈哈，结冰了，太搞笑了吧？我感觉不知道多冷啊，我估计可能还是0度左右吧。那这还行，哎呦，好吃！刚刚的 omelette， 哎，唐大叔就饭量小，啊，下次你们来我多做两个给你们吃好不好？哈哈，帮唐大叔吃一点，哈哈哈，太冷了嘛，手机就不给力了。然后呢，终于用暖气吹了一会儿，现在有点那个了。啊，不错不错，啊，这个完全计划外的，但是就喜欢这样子，go anywhere， 想去哪去哪。我觉得这个地方值得天气就是季节对的时候再来一次啊，这个留着回头再有机会再研究。咱们继续走。唐大叔觉得他们就是我昨天晚上的宠物。哎，呵呵，马和鹿看不清楚，眼睛都太大了可能。 anyways， 哦， let's go。
家来评评理啊，唐大叔看上去有那么糟糕吗？去邮站买单，人家觉得我怪怪的，好像。我说不要 ，Don't be weird out。我是在住在吉普在旅行，然后从加拿大开了很久。他不知道这两天多冷啊，肯定要穿成这样子。差不多了，穿的衣服还剩三分之一干净的吧，所以找个地方洗一洗。手也是一直受伤，因为可能人比较干燥吧，又比较干这个地方，这个手一直弄来弄去，东西就会有脱皮什么的。这个是昨天救人的时候受伤，啊，有那么夸张吗？大家评评理。啊，被他说的，唐大叔，赶快换一件，没那么冷了。第六天了，不知道，好像从没这么快乐过的感觉。心里面一直向往的，那种无限的自由，没有 WiFi， 没有漫游，就是可以依靠的，就是这台吉普。觉得没什么，有这个车在，而且我也不怕，任何地方坏了，我至少可以十天没问题。这是休息区吗？开上去看看吧。一边往山上开，对吧？哇，沿途的风景，空气也很好。现在是零度，估计海拔有点高了。哦，这个地方不错啊。要是只有一个人，大家好好欣赏一下这里的美景吧。2:57，室外温度3度，预计到达再开两个小时就能到了。但是呢，我一直开，有地方停，但是找到一个 rec center。大家还记得，我第一次在外面煮饭的时候，我准备来这里煮个午饭了。右手边 Kingston， Canyon 的 rec center 有洗手间啊，还有休息区啊。那你在这里是可以煮点东西哦，还可以去散步的地方。哦，后面背景这么帅啊！咱们试试呗，在这玩玩，还剩2个钟头，不着急 ，Let's go。哦，这是一个 ATV 的 ATV 对吧？这样子的那种，可以继续越野的，哈哈，哇，蛮好玩的。哎，真是这一片吧，不止莫尔或者怎么，咱们统称吧，由它，对吧？真的是越野的天堂，怪不得，吉普迷也好，越野迷的四驱迷真应该来一下，这地方太棒了，到处都有越野的地方。唐大叔，这个蛋炒饭怎么样？这个米我也没买过，但是我就挑好一点、贵一点、小包那种。最后吃之前呢，要点点 Tabasco， 酸酸辣辣的，很开胃。哇，哇，好像不错，我尝了一口。在镜头中间前方一点那个地方，小路走过去，原来叫旧西班牙线路。哇，这很厉害啊！原来120 miles， 那就是我不知道1800快2000公里了吧？然后就是拖着东西对吧，做交易的插过去，所以这条是要近路啊。如果你胆子够大的话，可以走这条路，挺有意思的啊。哇，还真的说有路，我不相信。哇，小鹿一家人呢？那我其实刚刚就看到这个标志说可能会有路，接下来几公里。其实，公路旅行吧，一般来讲最危险的，特别是骑摩托车什么，就是怕遇到这种路，撞到可不得了。开车也是，所以我一直速度放的故意慢了一点点。刚刚我刚从那个吃好饭的地方出来，对吧？然后，遇到小鹿一家人呢，爸爸是大脚的，妈妈小一点点，小鹿是小，
他们也是一夫一妻，一次只生一个吗？这我就不知道，知道的同学可以分享一下。哇，挺有意思。后来我停下拍他，那爸爸就，你在干嘛？我没有干嘛呀。太可爱了。现在是5:50吧，今天是22号，12月，那我们很快很快就要到Bryce National Park， 然后 Zion， 这两个是我的除了 Moab 之后的最核心的这个 stop 吧，就是要停的地方。哦，好，就正好进来时候看到了外面有某跳，还有个 Campground RV Park， 所以呢，如果这边是没的那个的话，我们就可以来这里。现在是6点钟，说老实话，我已经起来快12个小时，有点累了。那找地方睡觉吧，也就是。那我先进去看一圈吧，先进去看一圈再决定。啊，原来唐大叔这种算 tent， 睡在车里和那个都算 tent， 20块。现在是-7°，6:21。这里有熊，昨天晚上住呢是有美洲，狮吗 ？Mountain lion。完蛋了，选择困难症啊，这么多100多个熊，开一圈。哦，唐大叔初步看了一下，那我计划有点改变了。我准备去酒店了，还是因为这个看上去看不出什么感觉，就在门口的一个找一个酒店住住，赶快把我东西备份一下啊，做做视频，好好休息一下，明天开进来一路看看漂不漂亮。那唐大叔刚刚住在好酒，这个酒店房间了。这个地方是有它有洗衣房的，这是我想要的。然后好好睡一下，我免费的上网，一般有30到50块钱，但是没得上网，那100来块就80-90块，这个稍好一点吧，100多块的就会有上网什么的，这个还有洗衣服，10点以前我得赶快去洗衣服了，好了吧，然后弄点视频什么，明天见了 ，Good night。如果还没订阅，记得赶快订阅了，喜欢这个视频呢，记得点赞。如果不喜欢呢，就不要给我差评了，下面留言。这个视频引出的话题，大家可以跟我分享，跟大家一起讨论。然后呢，当然了，如果你住在温哥华或者温哥华附近呢，可以找唐大叔来买吉普，支持一下业务啊。广告的话就这么多了，还是，好吧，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我是白石木丸唐大叔，我们下回再见喽，拜拜。